平川双人镜，天天聊魔兽。大家好，我是平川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一场精彩的对抗啊，一场来自于欧洲的比赛，由人组对抗兽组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我们看一下双方的一个出生点位，地图选择的是 CH 隐秘之丘，出生在地图右上角是蓝色的人组 ，ID 是 HAWK Hawk， 目前欧洲顶尖的人组。我们看一下他的对手。出生在地图的左下角红色的兽组 ID 叫 Starship 啊，星型，翻译成中文。这名兽组啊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点啊，就非常喜欢用飞龙啊，无论打什么种族。那曾经品种也解说过一场比赛啊，他用飞龙居然啊击败过 Happy。 好，我们看一下本场比赛双方的一个首发英雄。兽组这边首发的是先知，这里的话没有造兵营，那又是一个速科技跳飞龙的打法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人族这边，人族这边的话首发的是大法师，开局比较的常规。那一般来说啊，欧洲选手之间也是经常打比赛，对于啊对方使用的战术特点啊应该懂的。那你飞龙明着来打的就是要一个 timing 点，也就是说你要在别人预料当中还要快的出飞龙，否则的话对方发出点非常针对性的兵种过来，一旦成型就很难打了。好，看一下兽组这边，确实英雄还没有出来就已经升二本了，这个就是单地动啊不遭兵营跳本，科技非常的极限。我们看一下人族，人族说我连侦查都不想侦查，反正你就这战术是吧。好，人族上来的话直接练一下门口的433，看看运气如何。打飞龙的话，人族啊要么自己的话早点出火枪，当时最好的话还是把大法师练到3，有二节水元素啊，打飞龙还是很强的。这里的话打了一个无语，打了一个指环加3，护甲提升一下，大法师啊稍微硬一点是吧。哦，先知的话招狼过来骚扰，一般狼啊提前招出来，因为刚好到人族家里的时候自己的 CD 差不多刷新了，然后去摇摇的差不多啊，对方把你的狼打成残血之后，你直接反召唤一下，对方一丝情也拿不到。小细节，这边大法师练了一个好敏捷加3，这里的话双方啊凭小操作，狼一丝血看看走，哎对，一丝血极限召唤一下，那两头狼继续去咬这边的农民。这边先知的话主要还是杀一下对方的农民，人族这一波的话家里没有造这个圣塔，那前期的话兽族就非常非常有空间骚扰了。上来咬了两个农民，哎呦，这个狼的经验还是被大法师给拿走了。那大法师现在有二级是吧，有两级，有大法师光环，那魔法值恢复的还是有点快。现在先知还是为自己的科技啊拖一个时间，反正尽可能的拖一下大法师一个练级节奏，让大法师在家里是吧疲于应对。这一边我们看一下兽族，你看二本已经差不多要升好了，人族才刚开始升本啊，兽族这个打法跳科技跳得非常非常的快。那这种打法的话，如果在比这段地图还小的地图了，双方比较近的话，人族可能一波就拉农民去 TR 了。好，看一下人族现在是感觉游刃有余啊，家里的话补个塔，农民民兵敲起来，暂时不管这个先知，大法师赶紧去外面练级，练过来刚好到三级，然后在兽族家里插一波地洞啊，到时候插一波二本建筑也可以，反正就是尽量拖延一下兽族这个飞龙成型的一个时间，双方打的都非常的针对。好，两头狼继续咬，咬死一个民兵，这边反召唤出来。你看因为科技非常的快啊，二本情成型非常快，这边兽人啊发了一个小黑，而且后面还补了兵营啊出大计，主要是怕对方过来 TR 有点危险。那这里的话二本好之后上来的话，哎，现在是单兽人吗？单兽人爆飞龙速度还是稍微的有点慢，这里的话继续去压人族。那先知是吧，从开局到现在基本没有离开人族的家啊，只是稍微去买了一个二英雄，二英雄这边的话升个有骷髅剑，这一上来的话农民一死，那这骷髅占的是有点多，人族还在练级。好，大法师到三过来拆一波兽族的地洞，或者拆一个兽栏看看。好，先拆一下兽栏，拆完兽栏再拆一下地洞，那这一下兽族飞龙成型的时间要拖延一下了，这里还在继续骚扰。那双方现在是互相换基地吗？好，还是互相骚扰一下，暂时 A 基地还是 A 不动。现在大法师拿二级水元素招出来还是有点强啊，步兵看看这里有没有升好顶盾啊，一般可能不太会升是吧，因为打这个打法的话都是极限把资源用到该用的地方。哎呦喂，这边小黑被民兵给敲死了，兽人现在双线啊，稍微的有点哎有点有压力。这边哇拉了六个小苦工修了回来，两个大技想磨死这个三级大法师，大法师这边操作要仔细一下，
这里人族 把这边兽族啊封在里面出不去啊，造个铁匠铺卡在里面。不过人族家里的农民哇死伤也是非常的惨重啊，基本上要死光了。大法师23滴血，这双方打的都非常的极限啊。兽族死了一个暗英雄，但是人族家里农民仅剩四个，先知继续去骚扰大法师残血，现在只能去温泉泡一下。这个时候有个大忌，哎，不让你大法师泡，看大忌反应过来，好，直接把怪给 A 型大法师。哎呦喂，大法师这一波很伤啊。但另外一边先知在对方家里好像也有点伤，好，赶紧 TP， 这边大忌不回去往外拉一下，拉开一个距离，然后继续过来杀农民。无语哦，这一局双方打得非常的惨烈。不过你刚回来啊，直接被这边近代多时的步兵加上水元素给解决了。哎呦，这先知你还不如不交 TP 呢，这 TP 一交英雄还死了。刚好兽族二发的小黑复活成功，过来追杀一下火小步兵。哇，这一局双方打得非常非常的惨烈啊。这里的话大忌啊，大忌现在没有英雄帮忙，这边小农民变民兵战斗力还是很强，两个大忌啊，死了一个大忌。这一波大法师刚才在温泉去泡了一下，状态恢复了一点点。好，二级小黑想杀大法师，小黑现在是哎没有鞋呀，没有鞋跑的和大法师的话啊，反正速度没有优势，想杀大法师有点难度。这里我们看一下啊，双方家里的话再恢复一下运营，人族的话农民赶紧多补一点啊。兽族这里的话好，先知啊，这个飞龙的打法还要出吗？这拖延了非常多的时间，好，还在继续出飞龙。那兽族的想法是人族家里也是死伤无数是吧，所以说自己飞龙稍微拖延一点啊，没关系，因为人族家里的话科技也拖了非常的多啊，二本生好是吧，二本建筑多久还没有补，农民还在恢复当中。好，看看，哎，人族二发的是兽王，可以的，兽王啊，就针对你的飞龙是吧？因为兽王这边的召唤物能对空，再加上大法师，双召唤流打法非常的强，后面再出点男女巫，火枪都不用出太多啊，出点火枪、男女巫，再加上召唤物，那飞龙的话，真的要一条路走到黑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兽族还是稍微有点强势啊，大法师状态不是很好。现在要把对方的对空召唤物给处理一下，飞龙随时要上树躲一下对方的一个伤害。好，上来杀一个二级水元素，这个二级水元素也可以杀掉。现在人族作战部队啊不是特别的多，全靠召唤物。人族现在是也是为自己家啊争取时间，赶紧塔立起来。对方飞龙一旦成型，家里要是没塔的话，农民就遭殃了。啊，这一波哎，为什么呢？这边兽族有点贪啊，没有去追杀这些残血的兵，而是想杀大法师。这里的话没有啊，没有加速也没有鞋，难度有点大。好，这里的飞龙追杀一下小步兵，小步兵到时候升个顶盾啊也可以扛一波。这里又杀了一个残血的步兵，好，骷髅站起来，两个召唤物继续追着飞龙打。哇，飞龙见到召唤物真的是拔腿就跑呀，打得太疼了。好，又招了一个好处，那现在双方是小规模开始各种耗啊，后面都在憋大招啊，憋大部队是吧，部队一旦成型又要打大团战了。这里哎呦喂，两个豪族又点到一个大技，这里的话好，兽族输出稍微有点多，豪族不敢停，想杀飞龙啊，一对一打飞龙还是很舒服，但是对方人多啊。啊，这里现在是两个英雄继续给你耗啊，反正现在双方啊都没有什么留人技能，拼的啊就是一个拉扯一个操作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人族家里现在补铁匠铺要出火枪啊，神明圣殿啊，男女巫要开始出了。兽族的话补了第二个兽兰，双兽兰爆飞龙，狼骑也不出啊，就是极限爆飞龙，打的就是极限。我们看一下飞龙一丝一小的飞龙上树补一下状态，这里的话已经有四条飞龙了，家里还在补，又来两条飞龙，哇，六条飞龙。这一边哎，刚好打了一波 timing 点啊，现在人族家里很伤，只有两个英雄，这一波难道人族没了？拼了半天，人族刚才确实死的农民更多啊，非常非常的伤，现在恢复了很久才恢复一点元气。这一边兽王乌有被飞龙各种点闪电叉熬，最后一飘还是把这个兽王给飘死了。那现在人族一个英雄加一个火枪再加两个召唤物，兽族感觉非常非常的有机会啊。兽族现在是没有驱散技能是吧，就是要硬靠输出去打对方的召唤物，打的还是有点难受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人族现在是一个圣塔一个剑塔，对于飞龙来说啊，这两个塔还是有点厉害。
秀子赶紧中间练一波，到时候啊群补群防买一下。大法师终于敢偷偷出来看一看啊，已经两个火枪了，两个火枪一个蓝屋再加水元素，这二级水元素打飞龙还是非常的疼。这里的话集火杀飞龙啊，飞龙一丝血拉走，先把你的水元素给解决一下。这里看看找机会啊，还是秒一下对方的蓝屋，秒掉蓝屋，然后再秒火枪上来，秒了一个蓝屋。这边飞龙拉扯还是很不错啊，毕竟是专业飞龙玩家是吧，上来的话各种飘好，群补一颗。哎呦，这个飞龙太脆了呀，感觉对方这些很少的兵集火一下飞龙就扛不住了。这里的话还有很多小骷髅，从部队来看感觉兽族部队啊占巨大优势，但感觉飞龙啊一点就脆一点就脆。飞龙现在是没有深攻防，兽族双英雄到三，人族是四幺的一个等级。二级水元素招出来没有扛多久直接被对方给点掉，残血的飞龙赶紧去温泉泡一泡啊，这张地图就很好，有温泉是吧，随时只要你操作的够快啊，操作的来得及，赶紧拉到温泉去泡一泡。兽王刚出来好像又要被杀，先知差一刀啊，是三滴血 A 一下，这一波的话能追到吗？飞龙跑得有点快，好点一下，哎可以的，飞龙立功了，点一波直接把这个兽王给点死。这里头豪猪想把怪给打醒啊，一直没有机会。那这一波兽族还是把人族压在家里，很难受。哇，这一局不得不说啊，这个兽族确实打得非常非常具有进攻性，从开局打到现在一直压着人族来打。好，人族现在是大法师慢慢耗啊，慢慢耗要耗到五级了，那五级大法师三级水元素，到时候兽族没有驱散靠硬打难度还是有点大。现在大法师对大法师来说，我死两个兵换你一个兵都值，因为你飞龙啊经验多。这一波我们看一下大法师，哇，当着别人的面来练这个地精实验是吧，胆子是有点大。好，兽王复活成功，哎呦，这里的飞龙数量很多，上来集火一下杀了一个蓝屋。现在人族没有什么女巫啊，女巫如果一出减个速还可以杀一个，现在对方又开始集火，好集火一下，再加上先知的闪电链就想杀你的火枪，火枪现在也是暂时没有升攻防，但现在人族完全就靠水元素来打，两个二级水元素很强，飞龙就是打不过呀。哎，兽族如果说啊有资源情况允许啊，造几个萨满出来就很好了。好，他现在开始出狼骑了，狼骑反正也是从兽栏里面是吧，不用多花钱造其他建筑，出个狼骑网一下对方，然后飞龙集火一下，哎，秒英雄还是很舒服，或者是秒后排的这个蓝屋也好啊，又开始秒蓝屋，上来的话哎，一个蓝屋倒下，一丝血的飞龙上树，细节操作还是很可以的啊。但是这个飞龙却是经过多个版本的削弱，飞龙非常非常的脆。那现在大法师和兽族换兵已经换到五级了，三级水元素啊，三级水元素这边要打多少轮才把这个水元素给解决呢？这里的话狼骑过来想找机会网一下，然后自己大部队硬冲，这一波人族还是当着兽族的面来练。那练完这一波，这兽王要是到三级，到时候二级火豪猪那更没办法去解决，人族赶紧啊继续出点蓝屋补一下火枪的一个状态，蓝屋一出来兽族就集火，你拉开来我就杀你火枪。好，双方又开始拼小操作，这边先知状态有点差，哦，先知跑了，哎呦，满血的小黑被围住了，这经典的十字围杀呀，哇，有点强有点强，这兽族没有保存没有避难，他只能阵亡了。哎呦，这关键时刻死了一个四级小黑，那人族这一波可以缓口气了，缓口气，然后兽王练到三，家里的火枪补一下，感觉这一局人族要翻盘了呀，被对方啊压在家里打了十几分钟啊，现在终于长吁一口气，终于熬过来了。好，兽王打了一个大血，马上要升到三级，升三来要升个二级豪猪，这二级豪猪有点猛。这一波我们看一下，兽猪终于也是啊去练个级啊，进攻了半天，这二英雄阵亡，那火力是吧确实啊减弱了很多，赶紧找机会补一下等级，看看先知能不能练到五。五级的话有三级的隐身狼，或者是有三级的闪电链，到时候秒对方英雄也是非常的快。啊，人族现在马不停蹄啊，继续补等级。这兽王马上就三级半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七级黑胖子能出一个什么光环装备。哎，先知过来，哎呦喂，这经验装备还是被人族拿走，打了个灵巧头巾，
敏捷智力各提高五点。好，闪电链抢一个怪，这一波人族五三已经开始反攻了。还有正面的话，飞龙真的很难打，飞龙没有深攻防，狼骑倒是多出了一点。这人族还是打法实在是啊太，这个兽族打法实在是太固定啊，别人完全知道怎么打你。即便说一直被兽族压在家里啊，但是人族稍微憋一憋，大法师等级一起来就可以开始反攻了。好，飞龙想去抄一下后排，这边人族赶紧控制下自己的阵型，水元素招出来，二级豪出，有嗜血输出非常的高。那现在狼骑一王先点一下后排的一个南屋，但是你点完之后，对方火枪急射几雷，你这边飞龙就扛不住了。哎呦，你杀对方一个南屋，自己的话要死一个半的飞龙，很伤啊。这里哎，狼骑又阵亡一个啊，现在二级狼输出啊，现在限制终于到五级了，有三级狼了吗？还是说升三级的一个闪电链？现在飞龙，哎呦，飞龙吼了一下，输出确实提高了一点，但是面对火枪有点打不动啊。火枪已经升好了两攻零防，好，三级隐身狼找机会去杀对方的火枪，这一波飞龙往前一冲，哎呦，飞龙你点的话，对方往后拉扯一下，其他的火枪来点你，飞龙实在是有点脆。好，大法师升到了六级，先知五级，这对方二级战鹰先知的话，哇，十九滴血，赶紧撤退。四级的小黑一丝血被对方打的也是很难受啊，那兽族基本上没了。飞龙现在啊，真的就是经验啊，非常非常的脆。这里无论是火枪召唤物啊，还是什么东西，反正打这个飞龙都非常的舒服。兽族再慢慢贴药膏贴一波，隐身狼过去，这边南屋的话驱散一下，双英雄一丝血完全正面打不了了呀。现在人族找机会就可以把你兽族家里给拆关啊，兽族家里的话没有造这个战争模仿，所以说城防也升不了，地洞非常的脆。哎，大法师走打啊，消耗一下先知，先知的话，哎呦，只有三十多滴血，这里的话只能牵扯一下人族啊，稍微的坚持一下是吧，为了自己最后的尊严。哎，这里的话小黑过来想杀谁啊，想杀一个南巫，哎呦，来不及了，小黑差点被杀。哎，这个狼骑有点膨胀啊。好，兽族打出了奇迹，我们恭喜人族啊，被对方压制了十几分钟是吧，五级一到啊，立刻吹响了反攻的号角。好，喜欢本场比赛的朋友记得点一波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